生活中我们经常会遇到这样的情况，痰卡在喉咙里咳不出来，咽不下去，或者是越咳痰越多的现象。其实从中医的角度来说，这种现象是体内痰湿淤结的原因。那痰湿瘀滞导致痰多，应该怎么办呢？有什么好的调理的手段吗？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治痰的药学——丰隆穴。丰隆最开始是被记录在《灵枢·经脉篇》里，具有调和胃气、祛湿化痰、通经活络、补益气血、醒脑安神的功效，一直被古今医家公认为治痰的药穴。它位于身体的小腿前外侧外踝尖上8寸，距胫骨前缘2横指处的地方。这个穴位一般比周围它要敏感，按摩丰隆穴可能会有轻微的疼痛感。按摩这个穴位不仅可以治疗咽中有异物阻塞、吐不出又咽不下去的症状，还可以控制高血脂、高血压、肥胖，治疗癌源性眩晕、支气管炎等，效果非常好。如果你有以上症状，不妨每天坚持按一按，每次用拇指按压5分钟左右即可。一段时间后会有意想不到的效果。我是中医王娟，有任何健康问题，欢迎留言咨询。